即是说皇上他丢了中原，不是进取啊。啊，生哥达旦忘父兄，即是说皇上他生哥达旦忘记了身陷敌方的父兄啊。反思，哎呀，如此反思，包天大胆，公公你还叫好、啊、你还好好好个屁啊！江大人，为将军何罪之有啊？此乃对圣上大不敬之罪啊！按大宋的律例，当满门抄斩啊！啊，王妹，朕为你接风，你看此事该如何定罪呢？王兄，为将军无罪，仲要好好加赏啊！加赏，王妹与小时一样好开玩笑啊！皇上，待我将为将军的诗句写下来，好好品评一番。哦，一来不默示孝。以喊不思罪，怎歌代旦忘父兄啊？不思罪，即是话皇上无心饮酒作乐；怎歌代旦忘父兄，即是话皇上怎歌代旦挂念中原的父老乡亲啊？公主。这并非魏少昂的诗句、哦、江大人、此诗众人都听到晒了，咧连小三子总管仲话好诗好诗啊！冇错啦，奴才一听就知道众人万岁之好诗好诗啊！你哋话系唔系？好诗好诗好诗啊！好一个为呀少昂，不枉啊赠于当年在死人堆中救你一命啊！你对朕忠心，沙场上出生入死。殿堂上梁啊动，正啊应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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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魏将军果真是梁动精英啊！王妹，你与王兄一别多一年。作消才相迎，怎知朕不过生过燕难下步，不愿尽太平啊啊啊！系啊，公主啊，你又点知道呢？天下间谁不知大宋的天子是当年金榜闻之丧胆的永康王啊！
主啊，万岁难得宽裕，过去之事不提也罢。皇上啊，难登朕看山河无岁月，大敌当前有何欢庆？还我河山不容忍让。当初若非阴中皇帝下令撤军，郑卢将军他又怎会血溅沙场啊？更忘了一家性命啊！战战战，唔通一战就能保住江南咩？